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Dan. 举集金正武使用药物健身的这位海外网红昨天亲自来到金正武说会接受所有检查的那个影片底下留言了。 我们先简单看一下这个留言的内容。我很快就会拍一个影片告诉大家我说的内容。总之，如果有人指责你的身体是使用药物了，就应该要以称赞来接受。如果真的是没有使用药物，这是100万人中只有一个人会有的身材。你在影片说每个人都只有努力就可以拥有自己这样的身体，但是就算运动一辈子也没有人会拥有这种身材的。尤其是40多岁的人，拥有这么高数值的荷尔蒙是非常稀有的。如果金正武证明了他没有使用药物，那我会上传认错的影片。我之前也上传过两次，我会重新上传我的影片。到那时候再做判断吧。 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百万分之一其实也不是不像话的数字。韩国有5000万人，也就是能有50个人。全世界60亿人口的话，就能有6000个人。金正武没有不是6000人之一的理由啊，应该就是想这样宣传自己的 YouTube 频道吧。提到金正武后，频道流量应该增长了很多吧？金正武真的很厉害，40多岁的人有着这么不可能的身材，男性荷尔蒙数值也很高，而且头发也很多。一般来说，男性荷尔蒙数值高的话，就会有脱发的可能性。所以大家也觉得，海外网红是为了流量才这样呢？还是身为健身人，真的是不能相信才会这样的呢？ 下一个消息是11月14号，BTOB成员宇森杰、尹明喜、Pentagon成员奇诺都健康退伍了。而因为宇森杰、尹明喜的退伍，男团 BTOB 结束了2018年8月21号到2021年11月14号长达1182天的军白期，终于可以完全体回归了。希望 BTOB 能继续为我们带来幸福的歌曲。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一位网友上传的2022年 K-pop 女团界会是神仙打架的理由。 首先是目前反应非常好的 Starship 女团 IVE HYBE ISLAND 的女团版 HYBE MINIJIN 女团，然后还不确定以 HYBE SUSMIJIN 哪个女团出道的 Kim Chaewon Sakura， 每次一出道就会大发的 JYP 女团 YG 新人女团 CJ 选秀节目出身的 K-POP， 然后再加上 STAYC ESPA 真的是四代女团春秋战国时代，好期待都会发表什么样的歌曲。女团明年就能打开四代了，男团四代什么时候能打开呢？应该只有三大家 STAYC 活下来吧。YG可能要在3年后才会有吧。女团粉太幸福了，会应援所有团的，加油！所以明年大家最期待的四代女团是哪一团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让韩国电视观众们尴尬的方法。 在有钱人家庭出生，没做过一点苦劳还耍大牌的 Park Shin Hye， 在极度贫穷的家庭出生，做三份兼职的 Lee Min Ho， 没有旁白，看到不平之事也是袖手旁观的 Lee Jong Seo， 非常文静，讨厌开玩笑的 Cho Jung Seo， 没有前科，每周定期去做义工的 Lee Ho Chul。 所以大家觉得还有哪些可以让韩国观众们尴尬的方法呢？